大家好，我是小丹。炒丝瓜不可先放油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炒丝瓜的小窍门，保证你炒出来的丝瓜白嫩，不出水不发黑，比饭店的还要好吃。一起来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2根比较嫩的丝瓜，用削皮刀削去外皮。在削丝瓜皮的时候，一定要把丝瓜给它削的稍微厚一点，连同丝瓜外面的那层老皮也给它削掉。丝瓜去皮以后，再改刀切成滚刀块，块可以稍微切的大一些，因为丝瓜在炒的过程中会缩水。丝瓜是夏天很常见的一种蔬菜，里边含有70%的水分，维生素含量很高，夏天要多吃一些丝瓜，对身体非常有好处，还可以增进食欲。切好之后放入盆中，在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再倒入适量的白醋，然后往里面倒入清水，没过丝瓜就可以。把丝瓜放在这里浸泡10分钟。加入食盐和白醋能防止丝瓜氧化变黑，还可以使丝瓜的口感更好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西红柿，用1根叉子从根部插入，像这样就行。然后开小火，把西红柿放在火上烤一下，不到20秒，西红柿就开裂了。用这个方法给西红柿去皮，真的是简单又快速。像这样轻轻一撕，就把西红柿的外皮取下来了。去皮的西红柿先横着切上几刀，再转过来切上几刀，最后横过来切成小丁，这样切出来的西红柿丁特别的均匀。全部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准备一个青椒，去籽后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之后放入盘中。准备1把大蒜，先切成蒜片，再改刀切成蒜末。想要丝瓜好吃，大蒜是少不了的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。再来切点葱花，切好后和蒜末放在一起。碗中打入3个鸡蛋，加入少许食盐入一下底味，再滴入几滴白醋去腥增香，用筷子充分搅散。先放一旁备用。下面调个料汁，碗中加入1勺生抽，1勺蚝油，1勺食盐，少许胡椒粉，少许鸡精，半勺白糖提鲜，1勺玉米淀粉，再倒入半碗清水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把所有的调料都融化开。提前准备好料汁，可以减少丝瓜的炒制时间，从而能有效防止丝瓜出水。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10分钟后，将丝瓜控水捞出来，放入盆中，在里面加入1勺食用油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加油能锁住丝瓜的水分，炒的时候不容易出水，还可以保持丝瓜鲜嫩的口感。然后将丝瓜放入蒸笼里，用筷子铺均匀，盖上盖子，水开之后蒸3分钟就可以。时间到了，打开盖子看一下，丝瓜颜色翠绿翠绿的，这时候已经基本熟了。将丝瓜取出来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把锅烧热，倒入少许食用油，油热后将搅散的鸡蛋液倒进来，开大火让鸡蛋液迅速膨发，这样可以去除蛋腥味儿。鸡蛋底面定型以后，用铲子将鸡蛋划成大块。鸡蛋炒制的时间也不用太长
像这样把鸡蛋炒得稍微嫩一些，吃起来口感也比较好。炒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锅中再次倒入少许食用油，油热之后将切好的葱花、蒜末倒进来炒香，蒜末和丝瓜真的是绝配。炒香以后将西红柿、青椒倒进来，继续用铲子翻炒均匀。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儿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用您发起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将西红柿、青椒炒软之后，再将丝瓜、鸡蛋块加进来，再次翻炒均匀。炒匀以后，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开大火翻炒30秒就可以出锅了。丝瓜经过蒸制之后特别容易入味，所以不需要炒的时间太长。像这样就可以出锅了，装入盘中。这样一道美味的丝瓜炒鸡蛋就做好了，营养丰富，鲜嫩入味。丝瓜不发黑不出水，加入了西红柿，吃起来特别的开胃，大人孩子都爱吃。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喜欢的朋友就抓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是小丹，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记得关注哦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拜拜，我们明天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丹，夏天要多吃玉米面，今天就用玉米面和大家分享一个好吃的新做法，保证你吃一次就会喜欢上它，连挑食的孩子都爱吃，比面包还要香甜。做法简单，营养又美味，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盆中准备300克玉米面，用150毫升的开水烫一下，边倒边搅拌。烫过的玉米面口感细腻，吃起来会更香更柔软。搅匀之后，先放一旁晾凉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根铁根山药，把外皮给它削去。对山药过敏的朋友可以戴上一次性手套。山药去皮之后，用刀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之后放入盘中，在里面打入2个鸡蛋，用筷子充分搅拌均匀。搅匀后倒入绞肉机里，盖上盖子，搅上3分钟左右，将它搅成山药糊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玉米面晾至不烫手的时候，将搅好的山药糊倒进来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玉米面是粗粮，里边的营养成分比较多，平时我们要多给家人吃一些，对身体特别好。搅匀之后，往里面加入4颗酵母粉，1勺白糖，促进酵母发酵，再次用筷子搅拌均匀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玉米面在很烫的情况下是不可以放酵母的，那样会把酵母烫死，导致面发不起来。搅匀之后，在里面加入300克普通面粉，把它搅拌成面絮状。下手揉成面团。面团在盆中不好揉，移到案板上，像洗衣服一样给它揉搓，这样面团很容易就揉光滑了。最后揉成像这样光滑细腻的面团就可以了。再放会儿盆中，表面刷上一层食用油，防止风干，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一旁醒发至2倍大。这个时间准备一把小葱，切成葱花，小葱可以多切一些，吃起来葱香味浓郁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
大约半个小时，面团就醒发好了。看一下，里边全是蜂窝状。取出来，放到案板上，充分的揉搓排气。揉好后整理成圆形，用手按扁，撒少许的干面粉，用擀面杖给它擀开。先给它擀出4个角，最后擀成一个长方形的大厚片，厚度大约是5毫米厚就可以了。上面淋入少许的食用油，用刷子刷均匀，将切好的葱花撒进来，再均匀的给它撒上一层食盐，一层13香，最后上面再撒上一层干面粉，这样能让它的层次更加丰富。再从一头慢慢的给它卷起来，卷的时候尽量给它卷紧实一些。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儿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求您发丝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卷好之后再稍微整理一下，用刀切成大小均匀的面剂，取出一个面剂子，用一根筷子从中间轻轻的给它压一下，再用筷子慢慢的给它折过来，将筷子取出来，像这样一个漂亮的花卷生胚就做好了。依次全部做完。接下来电饼铛提前预热，给它刷上一层薄薄的食用油。油热之后关火，将做好的花卷生胚放进来，中间留一点空隙，留给它们醒发的空间。盖上高一点的盖子，放一旁醒发10分钟。生胚像这样变得胖乎乎的，用手摸起来能迅速回弹，这样就是醒发好了。开小火慢慢的给它煎，把底部煎至金黄，像这样就行了。然后往里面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水的量没过生胚的1/3就行。再盖上一个玻璃盖子，这样能随时观察水的情况。开水煎包模式，直到把里边的水分都给它收干。水分收干之后再焖上2分钟。现在打开盖子看一下，哇，真的是好漂亮啊！浓浓的玉米香扑鼻而来。现在把它取出来，装入盘中。这道美味的玉米面花卷就做好了，看一下，特别的蓬松渲染，颜色也是非常的漂亮，底部是金黄酥脆的，看着就很有食欲。掰开看一下，哇，里边的组织也是非常的细腻，一口咬下去，浓浓的玉米香、葱花香，还有鸡蛋山药香，真的是太香了，咸香又味美，特别好吃。玉米面是粗粮，多吃一些对我们的身体好处非常多。自从学会了玉米面的这个做法，就连挑食的孩子都抢着要吃。吃的时候也可以一层一层撕着吃，好吃又好玩。关键是自己在家做的，干净又卫生，给家人吃着也放心，做法也非常的简单。喜欢的朋友就抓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是小丹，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记得关注哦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拜拜，我们明天见。